接下来我们邀请到 Alice 老师来为大家做一些分享。Alice 老师本身是一位中医师，因为看懂了美极客这个全球商机而加入。身为医师的 Alice 老师是从什么样的角度看美极客呢？我们来听听 Alice 老师的分享。主持人、各位老师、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 Alice。我今天呢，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被动收入这个观念。什么叫做被动收入呢？我们一般去上班、工作，或者甚至是当老板，透过我们的努力工作，然后赚取收入的这一种方式呢，都是称之为主动性的收入。而被动收入呢，是我们没有工作，停止了工作之后呢，这个收入还是源源不绝的进来的，这个称之为被动收入。我记得啊，巴菲特股神啊，他曾经说过，工作的目的就是为了要停止工作。不管你有没有被动收入的观念，都是一样，工作的目的就是为了要停止工作。每一个人，我们都会老，都会到了必须要退休的时候。当我们退休的时候，我们上班族领取退休金，那现在呢，我们在台湾是领取劳保，这些都是属于被动收入。但是我们现在知道，年金改革之后，我们劳工阶层退休的时候，那个退休金其实是少得可怜的哦。那我们必须要在我们年轻的时候就有一个概念，必须要去创造被动收入。那有哪一些是被动收入呢？举例来说，我买一栋房子，如果是自己住的话呢，这不叫做被动收入，因为它不会创造收入。但是如果说我今天买了一栋房子，出租赚取租金的话，那这个租金就是被动收入。但是必须要有一个先决条件，就是你这一栋房子已经还清了贷款了，或者说我们的租金收入可以大过于这个利息的支出，甚至是能够全部 cover 利息加上本金的支出。那只要它能够创造现金的流入的话呢，那么这一栋房子对我们来说就是一个创造被动收入的工具。好，那另外一个可以创造被动收入的理财工具呢，就是股票，这是我们台湾人很多人都会用的理财的工具。只要这个股票你选对了，那它价值上涨的时候，它会为你带来这个利润。除此之外呢，它每年的配股配息，它也可以为我们创造利润，也带来收入，这也是一个被动收入。再来看一下保单。保单除了是有一些健康保险之外呢，还有一些是储蓄型的，还有一些呢是每月配息的保单。那所以呢，保单如果能够善于运用，买对保单的话呢，也是可以创造被动收入的。可是这一些理财的工具呢，我们来分析一下。如果说用房子作为一个理财工具，创造被动收入的工具的话呢，你必须要有很庞大的资金，尤其现在台湾的租金其实并不高哦，投资报酬率其实是越来越低了那所以呢，如果从创造被动收入的角度来说，当然它是一个工具，但是并不是一个非常理想的工具。那如果说是从短线投资的角度来说呢，现在台湾的房地产或者说是全世界的房地产的景气都不是很好那风险就更高了那如果说是
从这个收租的角度来说呢，你一个800万的房子，可能每个月只能够给你带来15000左右的租金的收入，所以其实这个利率其实是很低的。股票又怎么说呢？股票第一个你必须要有足够的专业知识，然后你选对股，那才有可能可以创造收入，否则的话在股票市场亏钱的很多啦，然后风险是非常高的一种工具。当然，如果说想要靠股票来达成每个月的很稳定的一个被动收入，而这个收入是足够支付我们的生活支出的话，那一样的本金也是相当的庞大才有可能。同样保单保单以前的一些储蓄型的保单，那通常都要累积个20年之后，你才能够开始慢慢的领回。那当然也有一些趸缴型的保单，那当然趸缴型的保单，如果说你要创造每个月很稳定的足够我们生活支出的收入，譬如说3万5万的话，那这个本金也是相当的庞大的。